All by honey。从开始主持这个就是这位的外景的时候，不断的强调，对，他只剩下两次的机会。你如果不养蜜蜂的话，小西瓜会长不大。你说有蜜蜂耶啊！人家被叮三次就会拜拜了，就会吃掉了。所以我就已经被叮过一次啊，我就还有两只，要不然我就会变成天使啊。就你们这次写的这个剧本，要带他去见那种几万只的蜜蜂。几万只的蜜蜂，那个蜜蜂这个数还多哎。要 no bro， 你要去哪里？你看他收到剧本的时候，他心里面忐忑不安，一直到现在。终于，我们一年多的时间，他终于要来面对这件事情。来，你跟他好好介绍一下。你真的要来面对了。从我这边走出去，你就爱蜜蜂了、啊。我确定。Nicky， 你试试看，你试一下啦。哇，我不敢。哦，试试看克服。我也想克服，但是这个没那么简单克服了。这困难度比较高嘛，对不对？我们也要碰它，对不对？我们让它自己爬上我们的手，好不好？好，要不要？那个应该可以。你现在是要把所有蜜蜂放在你手上？什么？你肯定他没有听懂。他刚刚答应了啊。所以我们现在是要把蜂王放在 Nicky 的手上啊，没错，然后让三万只的蜜蜂整个包围他整只手，不用到三万只，他的手就会烂掉，烂掉，我志成不会害你的，对你不用怕，你不用怕了，那你的手，哎，他待会如果真的是咬你会痛的时候，你也不要甩哦。Oh my god， 为什么蜜蜂在我的手上？我跟你讲，这手，你看你好几万只的蜜蜂只有，而且它绑起来，喂。Nicky， 这绑起来是你连逃都逃不掉。Oh my god！ 你现在只能讲 Honey。Oh Honey！ 对 ，Honey，Honey， 他在我的衣箱里面。他在衣箱，有，他在你的衣服。好笑吗？你们觉得好笑吗？我看不到我的手了。哇 ，Nicky 好棒！好，等等啊 ，Nicky 放进来身体里面，不用怕，靠近脸，对，然后这样，对，很帅的，很帅，很帅，不怕的表情。手可以，这张给你老婆看的。啊，不要挤压，弄痛它就好了。Oh my honey！ Oh my honey！志成老板，我们现在已经着装完毕，是，然后来到了战斗的你的战斗养蜂场啊，是战斗 fighting bee， 我怎么觉得他好像是要去灭，好像消防队的，哇，你太安全了吧，太安全，我太怕了，安全第一了，他这个安全到你知道吗？他这个厚度是我们平常下水的那个青蛙装，好，那我们来看看今天的蜂蜜怎么样，哇，你看，看起来状况就不错哦。哦，被叮到了哈！你被叮到，被叮到了。那没关系，我们赶快就是把这个针把它推开就好。啊，没事。那蜜蜂叮到你的时候，它蜜蜂就会死掉了吗？不会，我们就是它的尾巴的针，不要就是把肠子拉出来，其实基本上不会。所以像你刚刚这样单掉它，就是对，我把它的针把它还回去它的身体里面了。哦，了解了解。这样比较不会伤害到蜜蜂。来，给我刷，来我来。哦，就这样子嘛，就这样。对。等等哈，我们做这个动作其实麻布比较正常。好，你这个先。OK。那我们这里有空间呢，我们稍微斜斜的，它在里面，它才会跑出来。好。抓紧哦，不要掉下去，压到它。那什么？对，那斜斜的。斜斜的这样子。垂直一下。好，这样就有空间了。来呢？来。哦，有 ，OK 哦，哇，又没了，很棒，对，哇哦，